昨天，中国书店在位于前门东大街的北京市规划展览馆一层开板新店，恬静柔和的灯光下，整齐排列的书墙，满满的尽是书香气息。我们还是以传统文化为主，但是呢，现在呢，我们加入了一些创新，就是结合现代人的都市生活的，我们增加了很多的轻阅读啊，比较有正能量的一些优质读物，包括我们还为读者提供了一些简餐和茶水。书店里书目种类繁多，读者们也是来来往往，如何给大家创造舒适的阅读环境，便是书店经理需要解决的问题。而眼前的这位姑娘便是中国书店前门东大街店的经理，多年在一线工作的她，因为对图书行业的热爱与坚持，才有了如今的蜕变。当时是领导们问了我一句，就是说这么这么晚了你会不会觉得困，我说当然会觉得困，但是这就是我的工作。然后他说，那要是没有读者或是这种情况呢？我说只要有一个读者，我的工作就有意义。日光与灯光交融，图书与街景呼应，恬静舒适的阅读空间。面对各种线上书店的冲击，越来越多这样实体书店的出现，会让更多读者感受到不同寻常的阅读乐趣。因为我觉得电子书呢是一种碎片化的，它还没有承担一种体系。到书店来说呢，实际上它是一种体验，一种沟通。在这里呢，既可享受到书的花香芬香，也可以享受到整个生活的这种概念。所以我们觉得这个书店呢，充分体验了我们首都文化建设的一个重要的一个部分。